是我之前的客户，然后他到这边玩了10几分钟，比如说猫咬了他，然后他直接把猫踹死了，估计掐他的脖子那个人就是我朋友，那我就赶过去把他人给打了，没枪就好了。警官就跟我说，不时效解决的话，我也是要负责任的，我赔给了被我打了2000，他赔了我5000。打开浏览器，输入吃瓜的网址火瓜点 top， 即可吃到全网最热最新最火最强的网红明星爆料黑料一手瓜。感谢您的收看与陪伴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注意，如果打开失败，无法正常打开，请按照下面的提示操作，请使用手机或者平板进行访问。电脑 PC 端无法正常打开，一，在中国境内的，请用手机关闭 VPN 后即可成功访问。2，在海外地区的，请用手机开启，回国 VPN 后即可成功访问。